刚刚我们说到的是关于这个 marking 的一些技巧，是吧？那么这一技巧，这两个技巧是经常用的啊，一个是居中的这个技巧啊，还有一个是什么？这个赋值合并的这个技巧啊，会经常用的。好，这是关于这两个技巧啊。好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看这个 marking 什么呢？这个 marking 什么？就是它出问题的地方啊，它有时候会出问题的啊。出问题的地方就是这个什么，相当于 CSS 里面一些 bug 啊。碰到这些 bug 之后的话，我们怎么解决这些 bug 啊？就是要用到我们前面学的一些东西啊，来解决这个 bug。首先第一个 marking 的 bug 就是关于什么呢？就是这个外边距的合并啊。这个合并的话是指的什么呢？是垂直的外边距合并啊，不是指的什么呢？水平的啊，垂直的外边距合并啊。合并是怎么回事呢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设置外边距的时候，它有时候两个边距之间合并成一个了啊，这个意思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垂直外边距合并是怎么一回事啊。好，这个是垂直的啊，垂直的这个 marking 的合并啊，点 HTML。 好，保存一下啊。好，假设说我这个时候的话怎么样呢？我来两个 box 啊，比如说这里面来一个点 box01 啊，点 box01。 好，这是第一个是吧？再来两个啊，再来一个啊 box02 啊。好，这两个吧，就这两个 box 啊。好，这个时候的话我来给他们样式是吧， style 啊。好，那么的话这两个假设他们有相同的这个什么呢，有相同的这个样式，那么我可以先写什么呢？写一个主选择器是吧？ box01 啊，然后点 box02 啊。好，那么它们的宽都是200啊，宽是 200px 啊。好，高度也是 200px 啊， 200px。 好，那么的话背景色是吧，背景色给它来一个什么呢？ gold 是吧？ gold。好，这两个盒子是吧？好，这两个盒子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它大概是这么样显示的是吧？是不是上下显示的两个盒子吧？是吧？最好编一下号吧，这个是一啊，这个是二是吧？好，上下显示的两个盒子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好，那么如果说我想让什么呢？让这个第一个盒子和第二个盒子它们之间有点距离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我可以假设说把它们撑开一下是吧？我可以设置一下盒子一的什么呢？ marking什么 bottom 吧，是吧？ marking bottom 是不是可以把它撑开呀？啊，我设置一下啊，假设盒子一我设置一个 marking bottom 是吧？好，点 box01 啊，然后设置一下它的 marking bottom 啊， marking bottom 假设是什么呢？假设是20px 啊， 20px 是吧？好， 20px 之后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刷新一下，它是不是撑开了？撑开了吧，是吧？好，那么这个时候的话，如果说我想让他们什么呢，再撑开的多一点，我给这个第二个盒子设置 marking top， 是不是也可以啊？好，假如说我给第二个盒子设置 marking top， 给它设置一个20，大家看一下什么效果啊？好，第二个盒子啊 ，box02 啊，点 box02 啊，然后给它来一个 marking top。我给它再来一个 20px 是吧？那么这个时候应该是什么呢？它们之间的距离应该是什么？40吧。按理来说的话，盒子一和盒子二怎么样？一个是向下有20，一个是向上有20，它们两个应该是怎么样？应该是加在一块吧。来看一下啊，就是这么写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来刷新一下啊，大家注意了啊，刷新是不是没有什么，没有效果了啊，没有效果啊。好，这就是它里面的一个问题啊，它里面带了一个问题，什么呢？这个是什么呢？因为它们两个什么呢，一个是向上一个向下在一起的时候，它怎么样，它们就合并了啊，这是合并的，合并成多少呢？合并成大的一个啊，哪个是大的一个呢？比如说这两个都是20，那么就是20，明白没有啊？合并成大的一个啊，假设说的话这个什么呢，这个里面啊，假如这个里面是30的话啊，假如说它这个这个地方是0啊，我先设一个0吧啊，假如说这个地方是30的话
是吧？我们来看一下，30的话，那么怎么样？这个是零是吧？这个是零的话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那么它们之间的距离是不是刷新一下，是不是30啊？30啊，好，那么的话，我如果在 margin top 再给个20，给个20，那么这个时候它们之间的距离是多少呢？就是30啊，看一下啊，再刷新一下，是不是30啊？啊，还是30，保持30不变啊。那么这个就是垂直边距的合并啊，就是它的一个问题啊。垂直边距是怎么合并的呢？就是说上下的两个边距如果相遇的时候是吧，它们会形成一个外边距，外边距等于多少呢？等于两个边距里面较大的啊，较大者是吧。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是什么呢？这个地方是30吧，这个是20是吧，那么就等于30，最终它们就等于30啊。好，这是它里面的这个关于外边距的一个 bug 啊，这个 bug。 那么 W31 也说这个不是 bug 是吧，他说这是我故意这么做的啊，故意要这么做的。为什么要故意这么做呢啊？那么的话就是它里面的其实它一个布局的东西啊。好，我们再来说一下啊。那么的话如果我碰到了这种问题我怎么做呢？那么有三种方式来应对它是吧。第一种的话是什么？使用这种特性。为什么要使用这种特性呢？那么牵扯到下面这个布局的，这个布局的话就要用到这种特性啊，就要用到这种特性啊。那么第二种方法是什么呢？设置一边的外边距。什么意思？比如说我设置这个 margin 的话怎么样？设置这个 margin 的时候我只设置 margin top， 我不设置 margin bottom 啊，是这么做的啊。那么实际开发中我们也是用的什么呢？实际上实际开发中我们也是用的，一般是用的第二个技巧啊，就是说我只设置我当前这个盒子距离上面的这个距离，明白没有？我下面的这个距离我就设置为零啊，我只管我离上面的距离，下面的距离我不设啊，是这么做的啊。那么下面的距离怎么设呢？下面距离的话是下面一个盒子它自己设，明白没有？下面这个盒子它自己设置 margin top， 它就可以决定它离我的距离是不是啊？我只决定我离上面那个盒子的距离啊，所以我们实际开发中一般是什么？只设置 margin top， 不设置 margin bottom 啊，一般我们就是这么做的，明白没有？这个是不是就可以避免这个合并呢？是吧？我只设置 margin top， margin bottom 是零，下面那个盒子设置 margin top， 是吧？那么就可以精确控制这个多少吧？是不是这样的啊？这是第二种方法啊，第二种方法就可以避免这种情况啊。那么第三种方法是什么呢？如果说我们想避免这个合并的话，还第三种方法是什么呢？将元素浮动或者定位啊。那么这个我们后面马上要学到就是浮动和定位了啊。如果元素是浮动或者定位的话，那么就没有这个问题了，就没有合并的这个问题，明白没有啊？没有合并和定位的话，他们那么垂直边距合并的话怎么样，就会碰到这个问题啊。好，这是关于这个垂直边距的合并啊，这三点啊来应对这个问题啊。好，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个布局的这个东西啊。下面这个布局的话就是使用了什么呢？就是使用了我们的这个什么，使用这种特性来做的这个布局啊，这也是 W3C 故意要设的这个什么呢？这个合并的这个什么呢？这个特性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个布局啊。下面这个布局的话，它是怎么回事呢？它是什么？就是每一段是吧？每一段之间的距离是不是大概都是相等的，是吧？然后每一段第一段距离上面的距离和下面这一段距离下面的距离。是不是什么？是不是和这中间的距离大概都是相等的，是吧？好，那么它就是为了做这种布局 ，W3C 就是为了做这种布局，所以说才让边距合并的，让垂直边距合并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布局是怎么回事啊。好，来做一下啊。好，那么的话这个是，来看一下啊，另一个方案啊，006啊，这个是。垂直边距合并实例啊，点 HTML 啊。好，那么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啊，这个例子的话看一下它的这个宽和高啊，宽是500，宽应该是500吧，因为它有边框，是不是这样的啊？这个2刚好是所谓的两个边框吧啊，高度的话高度好像没给是吧，
高度没给啊，高度没给，它是应该是撑开的是吧？啊，好，我们来先写一下啊。好，假如说这里面有一个 box 是吧？还是一个 box。box 的话，那么它的什么呢？写下的样式啊。它这个 box 里面，它的 box 这个宽度是什么？五百吧，宽度是五百啊，宽度是五百 px 啊。然后的话，高度没给啊，然后它有一个像素的边框是吧 ？border， 然后是一像素实线怎么样？来个什么呢？零零零吧，是吧？这样的一个啊。好，然后我让它居中一下吧，是吧？好 ，margin， 然后是什么呢？上面是50 px 啊，50 px， 然后是左右 O2， 下面是0，是吧？好，这样的一个盒子啊。好，这个盒子因为里面没什么东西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先随便写点东西啊。随便写点东西的话，那么它怎么样？它可以通过这个字把它撑开，是吧？啊，有时候高度的话是怎么样？是撑开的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大概是这样子的，是吧？是这样的，这几个字是把它撑开了啊，撑开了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有什么呢？有一二三四四段文字吧，四段文字啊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子的，这几个字是吧？这个字我们来复制一下啊，复制一下，然后放到这里面来啊，放到这里面的话，我们这里面的话就怎么样呢？就用什么？还是用 div 吧 ，div 里面嵌 div 啊，然后是用 div 啊 ，div 啊，好 ，div 的话，然后把这个字放进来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放进来啊，好，总共有什么呢？有四个是吧？一二。三四啊，四个，好，四个啊，三四四个，好，那么这么做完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大概是这样子的，是吧？这放进来之后，大概是不是这样子的？好，这样子的啊，好，这样子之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它怎么样呢？它应该是有这个编剧吧，是吧？编剧的话，那么有编剧什么编剧呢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20是吧？20，然后这里面也是20啊。这左边也是20，右边也是20，是这样的。好，那么我们如果想做这种，先做这一圈的编剧，我们可以怎么做啊？事实上可以怎么样？我们可以给这个 box 给它 padding 吧，然后我们给 padding 之后怎么样？是不是又得计算呢？好，假如说这个 box 我给它一个 padding 是20 px， 是不是可以啊？那么20px 的话，这个盒子是不是会变大、啊？看一下啊，好，我刷新一下是吧？那么这个盒子是不是整体会变大了，是吧？那么我有时候我不想算是吧？我不想算，我不这么做啊，不这么做之后我可以怎么样呢？里面的 div 我给 margin 是不是可以啊？里面的 div 我给 margin 啊，好，里面的 div 给 margin 啊，比如说这个点 box 里面的 div 我给它 margin 是不是可以啊？是不是也可以撑开啊？那么这个时候撑开的时候怎么样？这个是里面 DRB 的 margin 就不是它的 padding 吗？它尺寸就不变的吧，是吧？好，假如说这个 DRB 我里面的 margin 啊，假如说我一个给吧，先给什么呢？假如先给一个 margin left 是吧？给它一个20px 啊。好 ，margin right 给它一个20px 啊。给它一个20px， 好，这么给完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左右是不是有20的这个间距啊，是吧？左右是不是有20的间距啊，是吧？左右20间距啊，为什么这个地方多一点？因为这个文字没有刚好的卡到这里来啊，因为文字本身它的这个宽度没有刚好是这个500的宽度啊，500减去4减去20应该是460的宽度啊，文字没有刚好是460的宽度，明白没有？这个地方会多一点啊。好，这是左右的，是不是有了？是吧？好，假如我再给一个向上的 margin 啊 ，margin top 啊 ，margin top， 假如给一个20px 是吧？给20px 的话，那么这个时候再来看一下，每一个 DRB 是不是距离上面有20啊？距离上面有20啊？好，我来刷新一下，是吧？那么它距离上面是20吧？它距离上面是20是吧？它距离上面是20，它是20，那么。它是20，那么这个最后一个段落是不是距离下面是不是是什么呀？没有这个距离吧？它是不是什么顶着这个下面的这个线呢？好，这个的话整体是好看，就是最下面这个地方不好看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好，最下面这个地方不好看啊。那么如果说我给 margin bottom 的话 ，bottom 是不是这样的？
那 market bottom 的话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什么效果啊？再来刷新一下是吧？那么上面有什么没有的话，每个下面有20，这个是不是好看一点的是吧？好，那么的话，如果说我同时给 margin top 和 margin bottom 呢，是这样的。那么按理来说的话，第一段距离上面是20是吧？最后一段距离下面是20，这个没问题吧？那么这个段与段之间的距离应该是什么？如果没有合并的话是多少？应该是40吧，是不是这样的？那么就是为了什么？让它合并达到这种效果啊。好，这么给之后大家再看一下。好，我来刷新一下，这个效果是不是出来了是吧？每一个段之间都是20，然后第一段距离上面是20，最后一段距离下面是20，明白没有？是吧？中间的 DIE 是不是这个20是不是合并的？就什么可以生成这种布局效果吧？啊，那么 W3C 就是告诉我们，我就是为了做这种布局效果，所以说才让什么 Margin 合并的，明白没有？啊，它就是为了做这种效果啊。为了做这种效果，导致我们很麻烦嘛，有时候是吧？啊，有时候不知道这个 Margin 多少是吧？啊，好，它就是为了做这种效果啊。那么的话，如果说它不合并的话，那么中间的这个段什么，它们之间就是40，就导致这个布局是不好看的，不好看是吧？那么而且我们还不好写是吧？那么大家看一下，如果说这个四周都是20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合并呢？这四句是吧？合并成什么 ？Margin 20就可以了吧？是吧 ？Margin 20px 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啊，就可以了是吧？好，这是关于这个什么呢？这个 margin 的合并啊，好，这刷新一下，这个效果是不是一样的啊？啊，效果是一样的啊。好，这是关于这个 margin 的这个合并的这个什么呢？它的这个使用的这个地方啊。好，有时候你想做这种布局的话，就用它的合并就行了，是吧？好，那么这个就是关于这个这几个啊，一个是使用这种特性是吧？那么你在这个地方要用到 margin 合并的话，就使用这种特性。第二个的方法啊，第二个的就是我们后面实践中会反复说的啊，然后再学什么呢？浮动的定位的时候，那么就没有这个合并的问题了。好，这是关于这个 margin 的外边距合并啊。好。